天来到大阪跟原始森林，这里呢可以分1环、2环跟3环。1环呢有30分钟，然后2环60分钟，然后3环是90分钟。3环目前好像没有开放，所以可以来斟酌一下。今天的天气非常的好，因为太阳非常大，但是走在里面其实感觉不出来。有很多树荫遮着。对，今天风也是很凉快的。对，这时候来爬其实还蛮舒服的。早上大概8点半出发，然后从台北到这边大概1个小时左右。走到这个岔路呢，这边有一个2环60分钟森林步道，然后它是往这边过去，然后听说今天连2环也封起来了，所以我们来看看，还是可以走啦，走一小段，然后看看到底可以去绕去哪里。我们现在呢走在大阪跟森林步道的2环线，不过刚刚听工作人员说，2环因为有一些道路整修，没有办法环状线绕回来，所以我们必须要原路折返。哇，你看，这是大阪根，为什么叫大阪根？来看一下，现在这个就是大阪根。你看它的根跟板子一样的形状，哇塞，有点壮观。2环真的有一点难度啊，因为它这么陡，还是往上。这边的阶梯其实走起来没有那么想象中的容易，它蛮原始的。你看这个。好一阵子没有爬山了，其实还是有点累，还是会累的，还是会喘。对，而且这个步道比较自然一点。对，是真的需要跨大步。对，它不像那个有楼梯这样可以一阶一阶很规律的往上爬，它地上都还是会有一堆那些树根盘绕着这样。我们要去寻找国宝级大阪根，国宝哦。难爬的地方，它蛮贴心的，会有这个绳子，让你可以扶着往上爬。我要从这边跨过去。耶！走到这边呢，其实再往前走，还会是往2环的地方。这边写说私人土地禁止进入。好，所以我们只好往下往这边走，然后接回1环。不要拍我倒着走，我膝盖不好。往1环下来呢，就可以接到这个大阪跟彩虹桥。在网络上有看到，那其实我觉得这个很漂亮哎，而且那个吊桥是会晃的哦。哦，会晃哦。这个吊桥真的蛮晃的，走吧。会晕。这就是1环的步道。平缓很多，对，而且还有阶梯，都帮你设计好了，非常好走。这个是国宝级的巨藤，哇，它那个藤蔓超粗的，对啊，直径超过30公分，在阳光下，树皮看起来就会像金黄色的黄金蟒。其实看久了有点恶心，然后一直到后面那边这里，然后下来都是，步道里面真的会有可以住的地方，从外面看进去啊，这个猫砂盘，对，就是可以给宠物住的啊。地图上面写这个叫做友善住宿，宠物友善，所以宠物都可以进来住的。那就是那个友善宠物客房，我们有事先预定烤肉区，它是最少10人份，
然后10个人好像是2500吧。没错。对，然后我们刚才要开始爬的时候，他已经把食材都帮我们准备好了，而且这个地方其实很好，你看它上面还有插电。对，还有屋顶啊，就不会那么热，然后还有电风扇，还有插座。我们来看看他帮我们准备的食材有哪些。开箱，开箱。哦，还不赖耶。有杏鲍菇2个吐司，然后这个是爱心烧，然后培根卷、丸子、花枝丸，哦，好多哦！培根卷，还有甜不辣、玉米、金针菇，然后咸猪肉、香肠，哎，好丰盛哦！真的是很丰盛。还有什么？哇，还有樱桃鸭，食材蛮完整的。对啊，香肠，然后还有鱼耶，鱼是鲭鱼，然后还有鸡肉、鸡腿排跟黑胡椒猪排，10人份的食材很够哎，很丰盛。然后这边是用具，它都已经帮你准备好了，有手套，还有烤网、餐盘啊，还有木炭，还有烤肉酱，还有水，很贴心哎。然后哇，还有这个啊，哇，应有尽有。对呀。它这边很方便的，就是从门口一出来的左手边就有一个便利超商，很方便哦。这边翻来翻去一直翻脚，它变来变去。啊，没有虾子哦，那虾子啊，啤酒虾。对呀、而且可爱一点，你是不是可爱一点呢？吃完烤肉太饱了，再来走一走。没错。然后这里有一个叫做林离桥。哦，然后就摇，有人被甩下去。吓死了！对，晃哎，真的很晃。挑战不旁边的绳子。有在后面。你看我平衡感不错吧？你不要害我。姐姐 ，Go！哇，好晃哦。好像头跟尾比较晃哎。对啊。今天还不会阿姨走的还习惯吗？啊，晕了吗？不会晕，可是蛮恐怖的。哦，还会左右摇晃，好像那抓不准哎。扶着。感觉好像是头尾比较晃。啊，终于到达了。到站。